姐妹们，我跟你说啊，以后扫地呀、咱尽量不用笤帚了。为啥呢？因为笤帚吧，它一扫完那个灰儿，它都是上空气里了，是不是不卫生啊？都吸到这里头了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咱们就用这个刮地神器，可好用了。这个啊，它呢还大，你还省劲儿啊，刮的还干净。你看着看着没？就这灰儿啊，看着没？哎，你平常你看不着灰儿的，它都给你刮出来，看着没？这都老多灰了，实际上每天咱们这屋里它都有灰尘啊。然后它这个呢，角度还可以调节，你看，随便都可以调节的啊。你比如说像这里头，哎，咱们这一刮，是不是就都，哎呀，你看这都出来了，你瞅瞅，瞅这灰，是不是啊？非常非常的好用啊！它这个是啥呢？这个胶条吧是特别好，有的它那是绷硬的，人家这个还有弹力，还软乎啊，所以刮地面它就接触的特别严实。你看这个水啊，来，咱给你试一下，你看这水，看着没？干净吗？干净吗？所以说平常你看咱这地下有点水也好，或者是浴室里洗完澡一定要及时刮，要不然老人滑倒了那就不好了啊。所以这个呢确实非常非常的实用，它这个吧是长的，这个能有50公分呢啊，所以说呢咱们干活就特别的方便，省事，比笤帚快多了，还省劲儿。人家这个呢还是可以伸缩的，可长可短，你刮玻璃呀，你刮哪儿都可以啊。它这个高度呢也够高，你要扫地的话，它也不用哈腰啊，还省腰。然后这个上边这个把子，这个哎特别得劲儿，可舒服了。所以说姐妹们，咱们干活啊，要想省劲儿，干得快啊，干得好，你真的就得有这好东西。关键啥？今天这个还有活动，还贼拉的划算。所以咱们把这个一定要拍回去，之后你就不爱用那个笤帚了。我家里用好几年这个了，确实非常好用啊。左下角小黄车就可以下单。海量好物，海量优选，尽在海量超市。